你身为张启山之子，精通9门绝学，却在考古直播间里给女教授充当助理，只因你女友的学校组织了一次实地勘探，你则被女友拉着出来长长见识。然而下幕后，女友看着你亮出身上的麒麟纹身，吓退无数识别时，瞬间人傻了。此时跟随科考队走到古墓入口，你就发觉此地不简单，这里群山环绕，风景秀丽，正是道家奇门中的风水宝地。此次探寻的正是道家传人之一的行仙墓，墓穴通道是被大雨过后冲刷出来的。直播间的朋友们，跟我们一起进去吧。许半夏活泼开朗地解说道。你跟着许半夏身后，防止出现意外，同时眉头微皱地看向通道。众人走了大约半小时，就进入了一个开阔的平台，整个山腹内仿佛被掏空了，到处耸立着巨大的通天石柱支撑着上面的穹顶，石柱没有精心雕琢，保持着一些原貌，其中镶嵌着密密麻麻的带着镜面的石头。在众人进入的一瞬间，不知道从哪里来的光源，整个石林瞬间亮如白昼，真是鬼斧神工啊！看来我们找对地方了。江教授看着眼前宏伟神奇的一幕，兴奋的声音都在颤抖。江教授就是此次考古带队的专家，江河是考古界的泰斗之一。此时此刻，整个考古队还有直播团队全都兴奋地欢呼起来。你看着面前的石林，皱紧了眉头，嘴低声呢喃。许半夏对着直播设备正想发表一下自己的看法，忽然听见身边的你说道：“这里很危险，我们换条路走。”许半夏一愣，诧异地扭头看向你，这是他第一次在你的脸上看到如此凝重的表情。而此时考古队已经打算走进去了，许半夏急忙喊道：“等等，江教授不能进去！”此言一出，所有人的视线立刻都看了过来。江教授也看着许半夏问道：“为什么不能进去？”因为这里很危险。许半夏也不知道具体是怎么危险，但他还是本能的相信危险能有什么危险呢？有人问道：“是啊，好不容易发现了墓穴，你却不让我们进去，不进去的话我们干嘛？难不成还要原路返回？你这是严重影响我们的考古进度啊！”这些人都是考古队的人，他们的不满不是针对许半夏的，而是身为考古系的人对这些墓穴有种难以抵抗的吸引力。面对他们的质疑，许半夏支支吾吾说不出话来，因为他也不知道危险在哪里。而这时吴少凡忽然开口道：“依我看，这不是你的意思，而是你男朋友的意思吧？”许半夏微微一滞，但还是老实的点了点头。吴少凡是许半夏的忠实追求者，家里非常有钱，可惜许半夏根本就不买账，只要一逮到机会就诋毁你，在来的路上你们就已经发生了不愉快。哈哈哈，我猜的果然没错，你男朋友懂个屁啊，不就是想要捣乱，不让我们工作正常进行吗？吴少凡抓住机会开始嘲讽，众人也都纷纷不满地看向你。许半夏则面露些许歉意，你抬了抬手，给了许半夏一个放心的眼神，这才面对众人说道：“这里的确很危险，你们爱信不信。”但江教授还算开明，开口问道：“张觉，你是发现了什么吗？这里其实还不是真正的墓穴，只是墓穴墓门前的一个机关，一个依附于天然石林人为打造出来的天然迷宫，进去了就别想再出来了。”江教授一愣，回头看了看这些石林，疑惑道：“可是这里看上去很正常啊，石柱之间的间隙也这么大，没道理会迷失方向的。”你刚想开口解释，吴少凡直接打断道：“江教授别搭理他，我们继续走，到时候没有迷失方向，我看这家伙还怎么解释。”直播间里网友们也都纷纷不满起来，纷纷刷着让你滚出团队的弹幕。许半夏是可以直接看到弹幕的，看到大家对你的评价，顿时气急了。我相信张觉说有危险就一定有危险。这时候直播团队也看不下去，他们其实对考古什么都无所谓，他们要的是直播效果。可现在被你这么一捣乱，许半夏又这么支持你，直播效果大打折扣。而如果真的被他们说的不进去，那这直播不就直接完事了？于是直播团队的负责人站了出来道：“许小姐，这就不合规矩，我现在很怀疑你的专业知识储备，还有你可能不适合今天的直播。”然后负责人看向另外一个女孩道：“白月，你来主持吧。”喊作白月的女孩立刻娇滴滴地站了出来，人群里和镜头前简直就不是一个人。她一接替许半夏的位置，立刻就开口道：“没关系，家人们，大家不要生气，许小姐可能的确不会直播，但我是专业的，大家跟着我的视角一起见证这神秘的古墓吧。我叫白月，大家喜欢这次节目的话可以点关注，送礼物支持我们一下，不愧是专业直播的。”这一套说下来轻车熟路，许半夏则闷闷不乐地回到你身边，挽着你的胳膊，无论如何他都和你站在一条阵线上。接下来队伍继续进发，你和许半夏也进去了。对于你而言的确有危险，但你可以保证许半夏的安全，其他人就随便了，既然不听劝，后果自负呗。而意外也很快就发生了，当众人进入石林之后，这里的光亮就越来越亮，甚至慢慢的开始有些头晕目眩起来。与此同时，整个石林的温度也开始逐渐的上升，半个多小时之后，温度已经达到了惊人的38度，众人汗流被苦不堪言。此时此刻，所有人都已经无暇关注周围的鬼斧神工了。半个多小时以来，周围也一直都是这样的石林。当众人急忙慌的想要通过这片石林去往下一片区域的时候，却忽然发现了前面的一块空地十分杂乱。仔细一看，所有人都懵了，那里是他们20分钟前临时休息吃喝的地方，他们又绕回来。直播间的网友们也都懵了，我去张觉那哥们说的是真的，这里真的是迷宫，温度还在持续升高，其中很多人也开始出现了淡淡的头晕的感觉。但奇怪的是，被你牵着手的许半夏却一点不适的感觉都没有。这时候众人才将求助的眼神看向，但是却没人有脸问。最终还是江教授带头问道：“小觉啊，看来还真被你给说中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们怎么会在这里绕圈子的？”你好整以暇地说道：“这里的石柱上面镶嵌的石头叫做萤石，它们本身不会发光，而是通过反射太阳光来达到光照效果。同时按照奇门八卦、四柱八字四盘的方位来布置，萤石会将光效扭曲，让人产生视觉差，误认为自己在走直线，其实就是绕圈子，最终会导致我们困死在这。”此言一出，所有人的脸色都变了。我们的食物很多，想办法总归是能够出去的，怎么会困死？吴少凡看你又占据了主动，赶紧出来诋毁你，你则看白痴一样的眼神看着他道：“问题就在这里，食物和饮水有，但你们不觉得很热吗？”众人纷纷一惊：“当然热呀，这只是开始，随着逐渐接近正午，这里的温度会越来越高。你们看到的黑色的地面其实不是自然颜色，而是烤出来的，这里的一部分萤石起到了决定性的作用。好家伙，石头都烤成黑，那人呢？现在距离正午还有1个多小时，岂不是说大家只能再活1个多小时了？”听到这，直播团队的人急了，他们是来打造节目效果
果了，可不想死在这里。兄弟，先前是我们的错，快救救我们吧！江教授这时也开口问道。小爵，那你知道破解的办法吗？你倒是不藏着掖着，其实也简单，将萤石造成的布局破坏就可以了。你淡淡道。吴少凡忽然跳了出来，我早想到了，用得着你说，这算什么办法？闻言，你嘴角微微一翘，是吗？但这里的萤石不是每一块都有作用，根据八卦的排位，其中占据主导的一共108块有作用，你解决得了，那你来，大家的命靠你了。说完，你站在一旁不再言语，众人立刻怒视着吴少凡，恨不得撕了这家伙的嘴。吴少凡也没想到被你将了一军，尴尬的从背包里掏出凿子，强硬的喊道：“狗屁的108块镜面反射，谁不懂啊？随便打破几块就可以了呀！”于是吴少凡拿出凿子开始动手，在附近转悠了好几圈，别说几块了，上百块都凿碎了，但却没有丝毫作用，反而温度还在不断的上升。众人已经忍受不了了。吴少凡此时的脸色仿佛吃了屎一样，装啊，怎么不继续装了？妈的，浪费老子的生命！说人家张觉不懂，你特么算个什么东西？再敢跳出来装逼，老子打断你的狗腿！一句句咒骂声让吴少凡仿佛过街老鼠。众人重新将希望寄托在了你的身上，你拿着凿子往前走去，众人步步紧跟，生怕跟丢了自己死在这里。你走到一根石柱前，伸手摸了上去，手腕处的八目烛龙接触，石柱瞬间开始微微的震荡起来。你眼神迅速掠过眼前的石柱，手里的凿子叮叮当当的一通敲击，精准的将几个位置的萤石各个凿碎了。随后就出现了神奇的一幕，荧光石以肉眼可见速度按了下去。你是在敲碎第12颗的时候停下了，随后你抬头将视线放到其他地方，游走在各个石柱中间。观众朋友们说，张觉到底能不能找到剩下的萤石呢？他十分活跃，落地在直播间内互动，网友们也众说纷纭。只见你抬头朝上方看去，紧接着一个跳跃腾起1米多高，两条修长的腿分别撑在了2个柱子之上，确保可以卡在中间，还能够挺直腰板来检查柱子上面的萤石是否有机关。卧槽，这哥们还是个练家子！负责人胖子忍不住惊讶道，连忙招呼摄影师往上照。你双腿撑在柱子上，仅仅靠一只手就可以在石柱中来回穿梭。机关阵眼一共108颗萤石，平均每根柱子上有12个萤石，现在已经解决了一个，也就是说还需要找到剩余的8个柱子。卧槽，这个上辈子该不会是个猴吧？就凭这一手就能够看出来，人家是真的有底子。看到这一幕，网络上的人简直是炸锅了。你此刻的身姿，一个帅字已经是无法形容了。许半夏也是嘴巴忍不住张大，还剩下最后一个天干庚未更属金，应该在西方。你嘴里念念有词，转而就看到了目标柱子。这根柱子最不显眼，位于西方。几个跳跃间，你就来到了西方柱子上。只是最后一颗萤石的距离非常难以把控，是在墙和柱子的夹缝当中，距离仅仅能够让人的手伸进去了。想要用工具捡到是做梦，实在是没有办法。你抬头就看到自己所在的位置，正好镜头捕捉不到，这才伸出手捏碎了那一颗萤石。如果这一幕被镜头拍摄到的话，恐怕等出去的时候就会被武术协会的人找上门。搞完之后，你直接从9米高的柱子上一跃而下，落在地上的同时向前翻滚，并且卸力，一边打扫着身上的灰尘，一边走向许半夏所在的方向。你的回归仿佛带来了一阵清风，周围的温度逐渐下降，再没有一开始灼热的气息。许半夏满脸关心的迎了上去，你怎么样？有没有受伤了？所有人都关注你的身手多么牛逼，也就只有许半夏会担心你受没受伤。这也正是你会为了他选择金盆洗手的缘故。放心吧，我没事。你脸上带着安抚的笑容，抬手揉了揉许半夏的发丝。吴少凡眼睁睁的看着你们打情骂俏，脸都绿了。机关已经解决了，咱们是不是可以找到入口了？江河突然开口询问。刚刚你露那一手已经足够让人相信你的能力。在说话的同时，下意识看向你，想要征求你的意见。刚刚没有进来之前倒是可以按照正常路线行走，但是现在已经进入到了迷宫内，恐怕得另寻他路了。小爵啊，这件事情行不如就由你带队吧。江河想的倒是简单，认为你有能力，那么就放权给你，这样的话他反而落得一个轻松。听到江河这句话，你连忙摆手。江教授，您是队伍里对德高望重的老教授，您当然得带队。如果需要我帮忙的话，我当然会竭力协助你。毕竟我能够参与到这里，主要还是因为我女朋友，我只不过是她的助理，而你们也别期望太高。听到你这么说，江河也不能强求。好吧，那我还是以队长的身份，请求你帮忙寻找入口。可以按照我刚刚在外面所观察的情况，墓穴和机关的分布应该类似于一个回字。你耐着性子解释，这个回字两边是甬道，一边是迷宫，而对面是入口。也就是说，现在想要从真正的入口进入，那么就需要从一侧的甬道绕过去，才能够见到入口。既然现在已经确认路线，那咱们赶紧走吧。白月有些迫不及待地说着。看到了你的能力之后，白月就嫉妒许半夏的好运气，竟然让他找到这么一个帅气而且有能力的男友。现在有机会拉近距离，当然是迫不及待了。你深深地看了白月一眼，只觉得这个女人是明显的胸大无脑，两侧甬道很有可能会布满机关，到时候危险，一不小心就会要了人的性命。你们确定要继续吗？岂料直播团队的胖子闻言却是双眼放光，直播间要的就是这种探索精神，能够看到古人留下来的机关，对我们而言也是一种难能可贵的机会。胖子的意思非常明显，那就是一定要走这条危机重重的路线。他认为反正有你这个大佬带路，总归不至于要命的。吴少凡作为投资人，同时也是胖子的合伙人，他们明显是要利用这次直播来赚钱。既然不能用不法手段来回本，那身为商人，那他们总不能白白投资。众人见两大赞助商都是坚定的态度，也只能同意他们的看法。你深深的吸了一口气，最终就只能满脸无奈的带着队伍走到了一侧甬路，还说有机关的，这不是挺正常的？吴少凡只是看到了镶嵌夜明珠的一条光明路线，全然没有注意到石板与石板相连接的地方，一条条精细的丝线正在下面压着。说话的同时大摇大摆的就走了上去。别动！你大声提醒的时候已经晚了。吴少凡大步向前走了3米距离之后，听到咔嚓一声，他左脚所踩着的石板微微下降1厘米的距离。吴少凡满脸惨白的抬起头，你刚刚说这里有机关？什么机关啊？这一刻所有的疑虑已经化作乌有，众人的心顿时提了起来。若是闹出人命，那事情就不一般了。按照吴少凡的路线走过去，再看他脚下时略微松了口气，看到墙壁两侧的黑色孔洞了吗？那里并不是通风口，而是剑。你一边说着一边观察黑色孔洞缝隙中间是有
1米间隔，但是这1米间隔需要人在中间横着上，不挨顶下不触地。恭喜你啊，现在只需要轻抬起脚就可以变成刺猬，那你还不想想办法？吴少凡说话的声音已经带了哭腔，早知如此他就不应该逞一时之快。我说321，你抬脚。你眼脸一炫地说着。吴少凡这时候也没有办法，只能点头答应。行行行，我听你的。白月这时候不由柔造作地捂住了自己嘴巴，故作惊讶地喊道：张觉哥哥，该不会是想要用自己来替换吴少凡吧？可是这样的话他又该怎么办呀？这声哥哥被白月叫的可谓是矫揉造作，直播间的观众也是紧张至极。张觉得身手好，如果在机关发作的一刻进行躲避，或许能够保住性命。吴少凡这个人怎么这么烦呀？哪里都有他，明明什么都不是，偏偏还要逞强。楼上稍微注意点，他是个富二代呢。这种情况下富二代有个屁用，不还是得死？直播间的纷纷扰扰并不能打扰到张觉，他的声音十分沉稳。许半夏不由替他捏了一把冷汗，如果可以的话，甚至希望用自己来替换张觉的位置。张觉用力的一按吴少凡踩着的砖，同时抬手将他的脚挪开，完全没按照计划说的来。吴少凡只觉得自己脚踝处传来一股大力，紧接着人就不受控制的向后跌坐。还好身后的那一片都是安全距离，这是张觉早就已经计算过的。张觉，你他妈的推老子干什么？万一我再踩到其他的呢？吴少凡在那一刻心态简直是彻底爆炸，并且指着张觉的鼻子怒骂：不赶紧走，是想要留在这里和我被射成筛子吗？张觉目光冷下来，自己好心救人，却不想他不知好歹，特别是那个指着自己鼻子的手指，如果不是许半夏还在后面紧张观望，这根手指早在伸出来的时刻就已经断掉。张觉可是九门之首，他的脾气可不是那么好说话的。吴少凡被他那杀人的目光吓了一跳，连连后退。直播间的观众也是表达不满，这吴少凡是怎么回事？他妈妈没有教过他礼貌吗？这人怎么这么恶心啊？白月一直都在关注着直播间的动向，看情况不对连忙提醒，咱们还是关注张觉的情况吧。现在他已经代替了吴少凡，让我们为张觉哥哥祈祷，希望他能够安全回来。白月说完之后还装模作样的摆出祈祷的姿态。张觉确认吴少凡已经退出危险地区，转头时目光变得冷然，在抬手的同时身体迅速向上跳跃，紧接着在空中完成横向旋转，上下两侧的箭矢瞬间和他的身体擦肩而过，箭矢直接深深地插入到了墙壁之中。张觉则是完美落地，甚至就连头发丝都没有半分凌乱，他还是那样的干净整洁，脸上尚且带着从容不迫的笑容。许半夏急的眼泪都快掉出来了，你们注意脚下，走我走过的路比较安全。在这一时刻，张觉必须聚精会神似的注意机关触发的丝线在什么地方，那种丝线非常的细，而且只会出现在石板的交接处，若非是他眼神好，恐怕难以寻找。这种东西是没有规律的，一不小心就会变成刺猬。许半夏也知道这时候不能打扰张觉，就紧紧咬着下嘴唇，尽可能的跟上他的步伐，身后自然而然的跟上了江河、吴少凡以及拍摄团队。入口已经到了，走了半个小时后，张觉终于停下脚步，而这个时候众人也已经被累得不轻，在精神紧绷的情况下，他们所消耗的体力是成倍增加的，唯独张觉脸部红心不跳，甚至连滴汗都没有掉落。许半夏更是满脸委屈的揉了揉脚踝，今天穿的是新买的鞋子，不怎么合脚，磨得脚生疼。张觉看到这一幕之后，直接从口袋里拿出创可贴替他处理。江河这时候也是被累得不行，就开口提议，咱们在原地休息一下吧。然后正式从入口进去。他们休息的过程当中，摄影师自然而然的举着摄像机来拍摄这里的情况。而到了刚刚出来时候的皎道附近时，发现了一行篆体小字，内有机关进入者死。这8个字就像是诅咒一样悬挂在他们的心头。大概休息了1个小时，江河的动作就开始活跃起来。他来到了入口的大门前，仔仔细细的观察，除了能够断定有历史底蕴之外，完全看不出来任何机关。经历过上次吃瘪过的情况之后，江河并没有直接叫张觉过来解答，反而是把许半夏呼唤到自己身边。你来看看这个门有何奥妙。江河满脸和善的说道。许半夏早就习惯了江河突然的提问，面不改色的走上前去，经过检查之后说出自己的发现。这种门应该是大理石制成，在那个时代被称之为汉白玉，是难得的建筑材料。看来墓主人还挺有钱的。最后一句分明是习惯性的打趣，他们这一行的工作可谓是枯燥乏味，总得自己找乐子。江河点了点头，那你觉得咱们应该如何在不破坏文物的情况下进入其中呢？他这句话着实问住了许半夏。这汉白玉制成的大门可谓是密不透风，想要进入其中还得寻找机关。吴少凡看到许半夏露出为难的神色，立即在暗中推了胖子一把。胖子接收到信号之后，就满脸堆笑的走上前去，何必那么麻烦，还得寻找机关呢？咱们直接利用炸药炸开这汉白玉的门不就行了？你可别跟我说什么珍贵不珍贵的，这文物的确是宝贵，但是没有里面的东西更宝贵吗？真正的知识底蕴都在里面呢。胖子说话有那么一瞬间的嘴瓢，他差一点就说真正值钱的东西里面，这要是说出来，肯定会受到广大网友的攻击。还好他及时止住话筒。吴少凡也是借此机会来到了许半夏的身边。我曾经在部队里学过一段时间的爆破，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好家伙，竟然连爆破都出现了！直播间的观众感觉自己看的都不是考古节目，而是盗墓节目了。炸！张觉忍不住眨了眨眼睛，这种行为不应该是那些野路子才做的吗？官方都这么粗鲁了吗？想死的话你就尽管去炸吧，别人怎样都可以。张觉自然可以面无表情的看着他们死去，可偏偏在队伍当中还有一个许半夏，他的这个小女友是一个极具冒险精神的，听说要使用炸药，非但没有害怕，反而是满脸兴奋。张觉真的很担心许半夏是第一个死去的，好不容易一次展示的机会，竟然又被破坏掉了，这让吴少凡非常的愤怒。怎么哪都有你啊？不然的话，你过来开这个门啊！想到之前张觉也用这样的话对过自己，想到这里，吴少凡只想尽快的抨击回去，这就叫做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张觉不是牛吗？既然这样的话，那他过来开门呗。原本张觉是打算让他们知难而退的，开不了门那肯定就没办法进去了。没想到这些官方的考古人员竟然选择炸药，无奈间只好站了出来。古代的手艺人制作石雕的时候，可谓是鬼斧神工，其中一项暗格技术更是肉眼难测。张觉说到这里，抬手一寸一寸抚摸墙壁。白月看到这一幕，忍不住摩擦着自己的下巴。张觉哥哥的动作让我想到了一本小说，其中
只是白月想到了那本小说，直播间内所有的观众基本上都想到了。吴少凡看到这一幕，忍不住直翻白眼。你以为你姓张啊？摸什么摸呀？说到这里，就直接推了张觉一把，随即摩拳擦掌的拿出炸药，直接放到了下面。找不到机关的话，就少装模作样的，看小爷给你展示一下。没等人反应过来呢，吴少凡就已经扯线到了远处，并且点燃了这个疯子。张觉二话不说，直接扯着许半夏远离此处。原本距离过近，也是纷纷逃跑。这吴少凡是不是有毛病？难道就不知道提前通知一声吗？这种视人命如草芥的人，怎么不去死啊？就算是为了在漂亮美女面前展现自己，那也不至于用这么极端的方式吧？这一幕看得直播间观众头皮发麻，这叫什么事儿啊？他们纷纷表达自己的不满，希望能够把吴少凡从这个团队赶出去。像这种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人，还是不要留在团队里添乱了吧。轰！一阵地动山摇，张觉下意识地把许半夏护在怀里，并且双手紧紧地捂住了他的喉咙。许半夏感到满满的安全感和甜蜜，并且用手抱住了张觉的腰。许半夏脸上并没有流露出惊慌失措的表情，反而是幸福居多。浓烟过后，有不少的碎石掉落到了下面，可是汉白玉的大门竟然完好无损，简直是匪夷所思。李同学忍不住大步地走上前去检查情况，紧接着就满脸颓废地转身，朝着众人摇了摇头。吴少凡看到这一幕，脸上顿时露出不甘之色，一定是我刚刚下的剂量少了，你等我重新计算一下。话音未落，就看到汉白玉大门出现了密密麻麻的裂痕。张觉暗道不好，同时将自己怀里的许半夏扯到一边，你在这里不要乱动。说完之后，人已经冲了上去。砰！汉白玉大门并没有彻底破碎，只是在上方掉落下一个狗洞大小的缺口。与此同时，一股刺鼻的液体从缺口处喷射而出。李同学完全没有反应过来，他只觉得后脖梗处一紧，人就被张觉拽到后面去。尽管如此，脚踝还是被那股液体喷到，超强的腐蚀液体几乎是瞬间就溶解了他的衣服，并且进而的攻击血肉。李同学抻长了脖子惨叫，抱着自己的脚踝在原地打滚。再看那腐蚀性液体还在源源不断的流淌，并且汉白玉大门上面的碎块还在不断的往下掉落，那些腐蚀性的液体越来越多，这也算是无巧不成书吧。虽然并没有打开真正的大门，却也已经将里面的机关破坏掉了。许半夏这时候拿着医疗箱来到那人面前进行治疗，处理好伤口的时候，这才惊讶的发现皮肉已经腐蚀殆尽，只剩下了森森白骨。万幸的是，因为张觉的反应及时，伤口并不是很大，肉还能够重新长回去。接下来的行动你就不要参加了，回去好好养伤。还好他们现在是在门口，如果是已经进入到其中的话，能否活着出来还得存疑。那位同学就算是再怎么不甘心，也只能点头答应。很快他就被团队当中的几个人送走。刚刚那是怎么回事？许半夏看着地面上腐蚀性液体，面色惨白。这其实就是一个机关，大门一共有2层，一旦使用暴力手段破坏机关，就会被触发，里面的强酸将会被喷射出来。张觉一边讲解，一边走到了刚刚他抚摸墙壁的地方。此处一共有2扇门，一真一假，真的在里面，假的在外面，而2扇门的中间则是充满了腐蚀性溶液。说到这里，只见他手在墙壁用力一按，竟然把一处墙壁推了进去。惊讶的发现那里竟然是一处暗格，猛然回想起张觉曾经说过的话，所以那个时候他就说明机关所在之处是在暗格里面，只不过暗格和墙壁几乎是融为一体，难以发觉。吴少凡只觉得羞愧难当，既然如此，你刚刚为什么不直接说明情况，还要眼睁睁看着我丢人现眼？他满脸的怒火，若不是张觉卖弄学识的话，刚刚那一切都不会发生。想到这里，更是打算把那位同学受伤之事推到张觉的身上，结果张觉的动作比他的声音还快，直接捏着吴少凡的脖子，将他抵到墙壁上。你知不知道你的声音又难听又吵？他的动作实在是太快了，众人根本来不及阻止。我劝你还是少说几句吧，如果你能耐心一点的话，你所说的一切都不会发生。张觉的眼神中充满了桀骜和杀机，他身居高位已久，已经很长时间没有人敢跟他这么说话了。吴少凡怯懦的不敢开口，甚至都不敢去看张觉的眼神。在这一时刻，张觉身上的气势实在是太过强盛，压制着周围人不敢轻举妄动，唯独许半夏表情焦急的冲上前去。张觉，算了吧，大家都在看着你呢，别闹得太不愉快。许半夏忧心忡忡的说着。张觉浑身气势在他出现的那一刻顿时收敛起来，甚至就连目光也迅速转换为温柔，最终还是乖巧听话的松开了手，小心翼翼的观察着许半夏的表情，确定他没有为此而感到害怕，这才松了口气。直播间的观众看到他的变脸艺术，直呼双标狗。张觉到底还是板着脸将机关拉下，紧接着一阵机关运作的声音响起，大门终于缓缓开启。他的小女友好奇心实在是太重，这时候已经伸长了脖子往里去看，将和经验十足的扔进去一个火把，火把熊熊燃烧，代表这里面有空气，又用空气质量检测机检测之后，这才松了口气，里面的空气质量已经达标，可以给人类使用。江河的声音刚刚落下，就听到周围人的欢呼声，这简直是太好了，终于来到了正戏上。这一次还是以张觉为首，率先走进了墓穴里面。和前几次不同的是，这里面漆黑一片，伸手不见五指，唯独入口处有光芒透过。许半夏鬼鬼祟祟的从背包当中翻出来一根蜡烛，放到了西北方。张觉看到他想要点燃蜡烛的举动，顿时哭笑不得，你这是在干什么呀？他宠溺的说着，大概已经猜测到许半夏一定是看了什么奇奇怪怪的书籍，才会做出如此举动。许半夏明显是被吓了一跳，脸上流露出几分慌张，转而就流露出几分讨好的笑容。我就是想要试试，看看小说里面的是不是真的。听到他这么说，张觉顿时有些头疼的捂住脑袋，除了哭笑不得之外，又觉得有几分似曾相识。自己刚刚跨入这一行的时候，似乎也是如此天真，想要回到那份天真已经是妄想。你办的这件事情，放在古书上也是有迹可循。张觉抬手亲自将这颗蜡烛熄灭，随后在女友不解的目光当中解释，白月一直都在关注着张觉，看到他这边正在科普，就带着摄像头走了过来。古人在盗墓的时候，利用蜡烛检测墓穴当中是否有空气，就像是刚刚教授扔的那个火把，是有异曲同工的道理。其实这一点倒是可以理解，那如果火焰变色呢，又是怎么解释？许半夏身为考古学家，当然不相信那些牛鬼蛇神，只当是小说作者对剧情的渲染。
可今日张觉所说的，的确是给许半夏带来了另一种思路，不如让他展开说说。若是空气当中有毒，自然会引起空气质变，火焰在燃烧的过程当中，自然也就变色了。其实这些都是可以用科学来解释的，但是从张觉口中所说，就显得他为人博学。白月有心拉近自己和张觉的关系，这样的话，就算是不能够爬上张觉的床，那也最起码可以在遇到危险的时候得到庇佑。说完之后，还有些哭笑不得的看着许半夏。相比较一些现在的手段，古早使用蜡烛探测墓穴空气质量的手段已经落伍了，而且有一部分毒素是没有办法改变火焰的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还是要相信科学。张觉今天已经不知道说了多少次相信科学了。许半夏确实忍不住在一旁嘀咕：相信科学？那你用科学告诉我，你是怎么窜那么高的？许半夏双手叉腰的质问，她可不知道自己男朋友还有这样的手段。以她刚刚跳的那个高度，不去当跳高运动员简直太可惜了。从人体工程学来说，只要勤加锻炼，你也可以做到。张觉脸上带着和善的微笑，还不忘一起找补。我是家族传承，从小身体就用特殊的药泡过，再加上持之以恒的训练，自然和正常人不同。许半夏被他说的哑口无言，最后气呼呼的跑到一边，观察着墓穴的整体构造了。白月却借此机会凑上前来和张觉打招呼：刚刚我就观察到你似乎对墓穴非常了解，考古学者都在忙，我也不好意思打扰，能不能麻烦你给观众朋友们科普一下关于这个墓穴的一些介绍呢？白月脸上带着温和的笑容，甚至还有几分讨好。一些颜值观众顿时惊为天人。当张觉那张脸和摄像头距离过近时，弹幕都快要刷爆了，多数都在夸他的神仙颜值。目前还没有完全确定整个墓穴的格局，所以我也无法评价。又考虑到节目效果以及许半夏的原因，张觉还是开口进行了一定的介绍。但是我倒是可以跟大家说一说门口的那个机关的情况。他就站在那里侃侃而谈，这个时候的他仿佛是在发光。原来门口的构造其实是借鉴于流沙墓，那种墓穴是在墓穴的顶部做手脚，多数是用于比较小型，防止盗墓贼在进入墓穴之后从上面逃走的一种措施。一般情况下，这种墓穴配合着的都是各式各样的机关，让盗墓贼没有办法从各个出口离开，他们只能被迫从上方离开。而上面一共有2层顶，下面的顶用琉璃制成，比较脆，一旦受到攻击就会整体断裂。那么在夹层当中的沙子，又或者是其他要人性命的物体，将会顿时倾泻而出，整个墓穴的顶全部破碎，下面的人绝无逃亡可能性，他们只能死在墓穴当中。到时候墓穴将会充满一股特殊气体，那是有毒的，一旦有人再一次进入，将会瞬间被那种特殊气体夺去性命。白月一张小脸都白了。听你这么说之后，我突然庆幸刚刚只是门那么大的构造，如果是整个墓穴的话，恐怕咱们都得死在这了。说到这里的时候，白月更加坚定一定要跟在张觉的身后，只有这样他才能够有安全感。这种墓穴是否有破解的可能呢？白月满脸疑惑的询问。张觉脸上顿时流露出了意味深长的神色。一些擅长机关的人自然可以找到机关运作的地方，只要打开机关就可以阻止琉璃的破损。当然还有一些像张觉这种艺高人胆大的，完全不会担心在墓穴当中会遇到什么机关，基本上都是从正门走出去的。不过张觉也考虑到观众们想要知道的一些讯息，又继续补充，至于没有那个能力的人，也可以利用科学的方式来做出排解危险的方式。听到他这么说之后，白月都忍不住凑近了去听，只需要在最角落的地方小心翼翼地弄出一个孔洞，然后自然可以将那些沙子排出。就算是不能完全将这些物品排除，也可以空出一块安全出入的距离。说完这些之后，张觉就摆了摆自己的手。当然我个人的意见是，除了考古人员之外，咱们普通人还是不要接触这些文物，就是应该由考古人员进行保护，咱们可不能知法犯法。张觉双手放在前面，十分乖巧地说着。谁能够想到呢？他才是那个最可怕的龙头。如果熟悉他的人在见到这一幕的时候，肯定会对此嗤之以鼻。张觉在说这些的时候，难道都不心虚吗？也不知道这人是怎么做到胡编乱造，还能面不改色的。白月顿时表情严肃地警告大家，唐春哥哥说的没错，普通人还是不要学到一点知识就去试图报复，这是不应该的，咱们还是得脚踏实地。他们两个一唱一和，看得人直眼红。许半夏表情有些不好看的挤到了2个人中间。张觉，你能不能帮我讲讲那边堆着的陶瓷瓦片，他们是否有考古价值？能否从他们身上看到一些历史的痕迹？许半夏司马昭之心都快摆到明面上，这醋味也是真够大的。张觉当然是第一时间顺从自己的女友，真要是等到这醋刚翻了，那个他可就不是狂拽酷霸炫文学，而是追妻火葬场小说了。见张觉顺从的跟着许半夏离开，白月下意识的想要跟过去，但是却被负责人叫住，赶紧过来看看这里。胖子双眼放光的指着一个支撑柱子，胖子是不知道哪些具有考古价值的，他只是看什么更有钱。就比如说眼前这个支撑柱子，上面竟然是用金子雕刻而成的龙，盘旋在整个柱子上面，这威武霸气的状况，甚至要比金銮殿更加的奢靡。而张觉则是仔仔细细观察着许半夏交代的那一些陶瓷瓦片。说实话，这些普通的玩意根本入不了他的眼睛，在看到第一眼之后，脑子里就已经获得了相关信息。就在他侃侃而谈的时候，吴少凡不由走到了这里，果然是小商小贩的心态，张口闭口都是值多少钱，咱们做的这些是见证历史，你能不能不要那么肤浅？吴少凡满脸嫌弃的说着，就好像他本人有多高尚一样，甚至用言语把张觉贬低。观众简直是烦死他了。原本正赏心悦目的看着张觉讲解，毕竟其他考古学者讲解都是去说明这件物品的历史痕迹，以及能够见证历史怎样的故事，只有张觉说的简洁明了，而且也告诉他们最关心的事情，那就是价格。可偏偏他们最喜欢的张觉竟然被人贬低的一无是处，这个开口竟然还是吴少凡之前张觉救他命的时候，这人难道一点都不记得吗？感激之心都没有，他是怎么有那么大的脸去讽刺张觉的？我的确是
满身铜锈，可偏偏我掌握的知识似乎比你多一些。我建议你还是去补考古的学问吧，而不是在我这里挑脚。张觉不耐烦地说着，转而想要拉着许半夏去另外一边。没成想吴少凡竟然不依不饶地追了上来。我刚刚炸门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阻止？你明明知道那门有问题，你却不跟大家说，你是不是就是眼睁睁看着我们吃瘪？吴少凡之前在那件事情上丢了脸，正耿耿于怀呢，就听到张觉对直播间人的讲解。他明明知道的，为什么不说？许半夏实在是听不过去了，直接把张觉拽到了自己的身后，劈头盖脸对了一通。人是不是不打就不识趣？明明都说了那有危险的，而且他正在找机关，你连声招呼都不打就直接炸门，我还没找你麻烦呢。情况太过于危险，所有人都没有注意到这一点。而现在平安了的时候，网友们也是格外的关注。说的也是，在炸门的时候，吴少凡照都没打，难道他就不怕照到自己的队友吗？要我看的，吴少凡就是为了在女神面前显摆，所以智商都丢了。请不要侮辱智商好吗？吴少凡连脑子都没有，怎么可能会有智商呢？能不能让他赶紧滚呀？好好的一个队伍就被他这一根老鼠屎给搅得臭烘烘，也异想天开了。吴少凡可是这一次的投资人，就算是张觉走了，他都不可能走。白月眼看着直播间的评论已经越发的偏激，如果再继续下去的话，等离开之后，吴少凡就别想在外面做人了。连讪笑着来到吴少凡的身边替他解围。许半夏不想为难一个女人，在翻了一个白眼之后，就转身去忙自己的事情了。江河在看到这些的时候，早就激动不已，甚至身上的疲惫都一扫而空。而这也只不过是一个开胃小菜而已。他们进入的是陪葬坑，这里面多数都堆放着一些古代的用品，就比如说刚刚张觉看到的那些陶瓷瓦罐，其实多数都是用来吃饭喝水的东西。除了支撑整个墓室的4根金龙柱子之外，最引人注目的还是中间的坑洞当中，那里面竟然堆着4具马的尸体，剩下白骨一堆，但是上面的甲胄保存的异常良好，甚至能够清楚的看到上面的金丝纹路。整个陪葬坑除了4根柱子之外，恐怕也就只有这些甲胄是最值钱的。张觉站在原地仔仔细细观察了一会儿，没有什么能够值得他感兴趣的。首先就一直跟在许半夏的身边进行保护，原本还以为这件事情也就这样了，没想到他们队伍当中那个最能惹事的仍旧不消停。吴少凡就是见不得张觉跟在自己女神的身边，更是见不得女神把所有的注意力都放到了张觉的身上。就在刚刚，他终于找到了机会吸引所有人的注意力，在直播间里装逼的手段，吴少凡一个人来到了角落里，并且看到了机关。根据之前在墓穴之外张觉开门的手段来看，这里应该就是关门的机关。吴少凡嘿嘿一笑，一边拉下了机关，一边摆出帅气的姿势，轰隆隆隆隆，机关运作的声音响起。随着墓穴大门的关闭，光线也彻底的消失，唯一能够照明的工具，也就是他们手中的手电筒。发生了什么？许半夏被吓了一跳，连忙跑到张觉的身后，但那一刻所有人都被吓得惊慌失措。张觉脸上的表情更是难看至极，这一回他甚至没有了退路，这感觉还真是操蛋。你们别害怕，我为了防止有危险发生，所以刻意把门关上的。说到这里的时候，吴少凡脸上闪过洋洋得意的神采，甚至高昂起下巴等待众人的夸赞。我看你就是一个傻逼！张觉忍不住双眼冒火的骂道。他刚刚还在考虑如何让自己女友知难而退，结果眨眼的功夫，后路就被吴少凡这家伙给断了。我也是为了大家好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吴少凡气急败坏地说着，这个张觉就不能顺从他一次？你能不能有点科学常识？这种墓穴的大门只能从外面开，里面是开启不了的。他制作的目的就是为了防止盗墓贼拿到东西之后逃之夭夭。现在没有了退路，咱们只能继续前行，去寻找其他的路出去。按照正常考古的时间来看，他们是需要用几天的时间，在这个地方把所有值得保护的东西全部转移出去，并且交给各个地区保护。最起码在这几天的时间内是不需要移动的。但是因为后路被切断的缘故，他们被困于墓室当中，手头上的食物资源目前来看只能支撑7天。如果7天之后不出去的话，他们将会面临饿死的危险。吴少凡在这瞬间表情也变得很难看，但是他并不认为张觉说的是真的。你少在这危言耸听，我这就把它打开给你看。吴少凡偏偏不信邪，转身去开门。张觉则是似笑非笑的看着他的操作。然而吴少凡不断的拉着开门机关，却丝毫没有作用。他额头上冷汗直冒，表情更是逐渐惊恐。许半夏看到这一幕当然明白过来，被气到不想说话。江河更是直捂心口，指着吴少凡说不出一句完整的话。你就不能让人省点心吗？许半夏看到这一幕，连忙跑到江河的身边，帮着他吃下了一颗护孝救心丸之后，这才对吴少凡横眉冷视。吴少凡也没有想到事情竟然会变成这个样子，现在不是互相指责的时候，当务之急是想一想要怎么办才行。白月现在也没有情绪，继续维持自己表面的笑容，他反而是有些紧张的看向张觉，看着后者那副有恃无恐的模样，心里稍作安定。这时候弹幕已经炸过了，这可怎么办呀？看直播间的那些官方人员会不会出手？那个吴少凡能不能别作死了？就算是想要死，也不要拉着别人啊！我真的烦死这个富二代了。之前人设维持的好好的时候，还以为是个君子，可是现在看来简直是无耻之徒。但凭吴少凡长点脑子，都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。听到直播间的呼喊，负责这次考古的人员已经全部都进入到了墓穴当中，外面没有一个人是留下来的。最关键的是，就算是官方从直播间内看出来他们遇到了危险，并且发兵救援，等救援人员到达的时候，他们都已经饿成干尸了。吴少凡这个时候也是满脸惨白，额头上布满了汗水。在生死攸关的这种情况下，他反而选择闭上了自己的嘴巴，不再喋喋不休。我建议清点一下食物和水，确认一下能够生存几天。在这种人心惶惶的时刻，到底还是张觉站了出来。别人他可以漠不关心，但是自己的女朋友也在其中，走这一遭，吃苦受罪肯定是少不了的。张觉仔细想想，让许半夏吃点苦倒也没什么不好。这次之后估计也就长记性了，希望以后不要再做出这样危险的抉择，到时候自己再金盆洗手，老婆孩子热炕头，那才是真快活。现在咱们应该改一下目标，不能以考古为目的，咱们得活下去。所以接下来需要迅速找到其他出口，离开这座墓穴。张觉这时候站出来主持大局，已然是大家风范。相比较吴少凡的斤斤计较以及毛手毛脚，他这时候就像是救世主一样，浑身都带着光。曾经有人问过许半夏，你相信光吗？许半夏
夏知道这句话是来自某个动画片，根本是虚无缥缈的存在。然而今天许半夏突然相信了这句话，因为在此时此刻，张觉就是他的光。原本预计的是食物够吃7天的，仔细算下来恐怕根本不足以支撑，水实在是太少了。当初他们上来的时候，为了减少重量，并没有带太多的水，他们一共能够支撑5天，就已经是很不错。这样吧，大家用10分钟的时间调整自己的心情，之后准备好跟我一起离开这里。张觉左右看了一下，终于找准目标。这座墓穴的设计非常有趣，它是如同高楼大厦那样的建筑，全貌从上往下看的话，是一个回字形状。他们现在所在的位置是第1层，所以除了入口之外，其余甬道全部都是陷阱。而从正面看的话，这其实有点类似于楼，使用机关可以发现楼梯的存在，进入到下一层。具体一共有多少个层数无从得知，张觉只知道他们需要找到主墓室。按照古代建筑墓穴的情况来说，多数教人都是将逃生路线建在主墓室中。至于这座墓穴的格局，张觉是如何得知，那就不得不说，一说他手腕上的8目烛龙阵，这东西是一个玉雕手镯，整体为一条龙的形象，龙嘴衔着龙尾，而在龙嘴和龙尾交接的地方挂着玉制笼子。之所以叫烛龙，是因为那是用玉雕刻成的竹子形象，里面是空的，那里养着一只小小的飞虫，名为7星红楼虫，需要用9门之首的鲜血养着才行。也正因为鲜血的缘故，供养者可以从虫子身上得到回馈。这只虫子有着对外界特殊的感应模式，能够察觉到常人所察觉不到的东西，就比如说机关运转时候的细微响动。7星红楼虫外表长相和7星条虫有些相似，但是体内含有剧毒，必要的时候张觉可以操控它瞬间杀人。为了操控这种虫子，张觉必须每个月都喂它一次自己的鲜血。每当7星红楼虫感应到什么的时候，就会带动着烛龙摇晃，从而手镯将会发生震荡。从一进入此处，张觉就觉得那4根柱子有所不对，4条金龙以不同的角度盘旋在楠木柱子上，唯一相同的是金龙的眼睛全部都看着墓穴的最中心处。顺着金龙的视线向上看去，就能够发现在墓穴的最中间部位那一处的雕刻花纹大有不同，乃是一只眼睛。那只眼睛就好像是在看着下方。所有人都看到张觉站在原地，抬头向上看去，下意识地顺着他的目光往上看，瞬间就和那只眼睛对视上。那眼睛恶狠狠地直勾勾地盯着众人，那愤怒之情简直是让人头皮发麻。特别是胖子在看到那只眼睛的时候，吓得不轻，直接一屁股坐在地上。不得不感慨的是，那只眼睛被雕刻得栩栩如生，那位工匠在那个时期肯定是了不得的人物。张觉哥哥，那只眼睛有什么不同的地方吗？白月只觉得头皮发麻，连带着浑身都起了一层的鸡皮疙瘩。他能够感受得到那只眼睛所传来的怨毒之情，也正因为如此，才令人胆战心惊。比他们看得更真切的，其实是直播间的观众。现在的弹幕都在说着自己的糗事。刚刚在吃泡面，看到那眼睛的瞬间，直接我就把手机扔了。呜，真的是吓死人了，我一个人不敢睡啊！天哪，这个墓穴也太诡异了吧！正常人谁会在自己的墓里雕刻一只那样的眼睛？有没有可能那只眼睛它的作用其实就是吓唬来人？身为考古专业的学生，我可以告诉楼上，绝对没有这个可能。你们还记不记得那句话？进入者死啊！其实不仅仅是直播间的观众想到了那4个字，身在墓穴当中的众人也不约而同地想了起来。难不成这里真的有危及生命的东西吗？他们心照不宣的默不作声，没敢将恐惧放大。许半夏略微的定了定心神，刚刚被吓了一跳，现在头有些痛，下意识的想要找张觉撒娇，但是看他还在直勾勾的盯着那只眼睛，许半夏心里清楚他们是否能够出去，希望可能就在张觉的身上，毕竟他的身手是所有人当中最好的一个，而且知识渊博。想了想之后，还是没敢出声打扰。那只眼睛就是进入下一层的机关。张觉冷不丁的开口，略显薄凉的声音在这一刻让人的心思彻底安定下来。那咱们应该怎么办？把它抠下来吗？胖子有些为难的说着，这距离墓顶最起码得有10米的高度，他们身上根本没有带任何攀爬的工具，想要上去把它抠下来简直是白日做梦。完蛋了，这下恐怕要死在这里了。白月在这一刻彻底的绝望了，原本还以为这是一个油水很大的工作，想着如果能在考古的过程当中摸出去1-2件东西进行拍卖的话，那他就摇身一变成了富婆，到时候再置办点产业，怀里抱个弟弟，这简直是人生美满。可是现在已然成为了人生噩梦。张觉再厉害又能怎样？他又不会飞檐走壁，这墙壁光滑的连苍蝇都站不住脚，更别提是人了。张觉做出了一个让人大跌眼镜的举动，只见他有些缺德的从中间拿出了一根马骨头，在有所举动之前还不忘记跟人科普。某位求生大佬曾说过，在必要的时刻，为了确保自己能够活下去，就算是食用保护动物也是可以的。我现在只是借用一下这根骨头而已，所以够不上犯罪。说话的时候，他脸上还带着温和的笑容。没等大家反应过来他这话是什么意思的时候，突然看到他的目光一冷，和那目光接触到的摄像小哥，只觉得自己都坠入到了冰窟当中。我操，这眼神我还以为我死了呢。我还以为这是一个文雅的小哥哥，可看这目光分明就是一个冷酷无情的杀手啊！天呐天呐，这位张觉先生还是去娱乐圈吧，就凭他这身手身材以及颜值，再加上这眼神的转换，简直是让人欲罢不能。未来的影帝就是他呀！你们这帮花痴女，难道就不想关注一下张觉大佬要做什么吗？当然，很快张觉的动作就给众人做出了解答。只见他手持马骨，胳膊抡圆了向上一扔，咔嚓，那骨头原本有半米长，这回可好，有2/3的长度都插入到了那只眼睛里面。卧槽！胖子在看到这一幕之后，顿时大喊一声，眼珠子差点没被瞪掉了。这真是人类应该拥有的操作吗？以这力度，100米之外杀死一个人，应该都是绰绰有余吧？张觉简直是恐怖如斯。吴少凡在看到这一
一幕，更是觉得脖子一凉。以张觉的力度，就算是将自己脖子扭断，都是轻而易举吧。在这一刻，他尽可能的站在角落里，缩小自己的存在感。吴少凡觉得自己先前挑衅张觉的动作简直是太勇敢，竟然没有死在他手里，也是神乎其神。许半夏更是上前几步，拉住张觉的手臂捏了捏，手感的确很好，但是手臂的粗细仍旧在那里，也不是像大力水手那样肌肉爆棚。他究竟是怎样做到的？张觉看见众人都目瞪口呆地盯着自己，脸上装出几分不好意思的神色，又挠了挠头。那个，我说这都是小时候我爹给我练出来的，你们信吗？信啊，这敢不信吗？甚至有人怀疑，如果说不相信的话，下一秒自己要被骨头戳破了。好在很快，机关运作的声音响起，伴随着一阵轰隆轰隆的声音，众人纷纷向两边退去。就看到最中间原来埋葬着马尸体的地方，突然陷进去一个巨大的坑，紧接着楼梯就出现在众人的面前。这机关简直是鬼斧神工，江河说话的声音都带着颤抖，他几乎是迫不及待地走上前去，想要去看看这机关是如何运作的，然而却什么都无法发现。真正运作的部位其实是隐藏在墙壁里，除非将这座墓彻彻底底地挖掘出来，否则是没有办法看到的。大家跟上来，注意脚下，不要滑倒了。张觉一边数着楼梯台阶，一边往下走去。许半夏这时双手拉着张觉的一只手臂，小心翼翼地跟在他的身后。这一刻，就算是吴少凡都不敢多说话，生怕万一遇到点什么。一时间，空气当中弥漫着沉默的寂静，偶尔只能听到一两个人的喘息声，甚至就连屏幕的另外一端，观众都忍不住屏住呼吸。温馨提示大家是可以呼吸的。突然一条弹幕闪过，紧接着又有许多弹幕跟随而来。多谢提醒，我差一点就被憋死了。下意识跟着憋气的我简直是傻到爆炸。他们一共往下走了82个台阶，每个台阶10厘米左右。由此可见，在见到这座墓穴的时候，它的主人要求甚高。手电筒的光芒在黑暗当中摇摇晃晃，晃得人眼睛都有些花了，看不清楚前面的东西都是什么啊！突然，走到最中间的白月发出惨叫的声音，走路的脚更是不慎滑倒，整个人都向另外一侧跌去，而那个方向一点防护措施都没有，要是掉下去，说不定直接人就摔死了。白月整个身子都已经悬空了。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人只觉得眼前黑影一闪，张觉手臂就搂住了白月的腰，他们两个人几乎同一时间向下坠去。好在张觉反应很快，另外一只手趴在楼梯的边缘处，快，把人拉上来！江河连忙招呼旁边身强力壮的人，把这两个人拽上来。许半夏看到自己的男朋友因为白月而导致手腕受到擦伤，已经流血了，就皱眉冷声询问：白月，你刚刚干什么呀？面对许半夏的不满，白月只是惨白了一张脸，抬手指向墙壁，刚刚路过的地方有一颗人头，他的眼睛就那样直勾勾地盯着我。对不起，我也不想的，我实在是太害怕了。白月眼眶一红，泪水就直接顺着脸颊流淌而下。实际上他早就想哭了，能够憋到现在已经实属不易。此话一出，众人顿时大惊失色。要知道他们进入的可是一个佛道双修之人的墓，这里出现人头堪比和尚吃肉，这怎么可能呢？进来之前都已经调查好了。此人江河接下来的话并没有说出口，因为他也看到了墙壁上镶嵌的人头。白月所言非虚，用手电光照去，他们一路下来每隔1米的距离就会出现一个人头。这些人头双眼暴突，恶狠狠地带着怨毒的情绪盯着众人。在这一刻，所有的语言都是苍白的，他们没有办法用词语来描述心中的恐惧。是真人头吗？张觉表情疑惑地走上前去，这样子的表情，若是真人头的话，应该是饱含怨气才对，可为何手腕上的存在并没有给出警示？张觉在众目睽睽之下，伸出手轻轻地按在了人头之上，他这动作实在是太大胆了。所有人下意识地屏住呼吸，直勾勾地看着他的手，并没有什么事情发生。张觉表沉淡然地将自己的手收了回来，再看那群人，顿时流露出哭笑不得的表情，是石头雕刻而成的而已，并不是真的人头。听到他这话之后，众人松了一口气，同时不由在心中感叹，这家伙还真是胆大。那人头被刻画得栩栩如生，偏偏他敢上手去碰。江河用试探的语气开口询问，这些东西会不会有机关啊？正所谓事出反常必有妖，刚刚经历过那么多的机关，如果这一路上都畅通无阻的话，那未免也太离谱了。目前还没有感应到机关的存在，我在前面走，大家小心点跟着。张觉朝着江教授摇了摇头，十分淡然的开口。看到张觉如此气定神闲的模样，众人也略微松了口气。他们继续向下走去，已经不知道深入地底到何种地步。直播间的观众倒是一直都在算计着，这群人都已经走了4个小时了，怎么还没到头啊？该不会是遇到鬼打墙了吧？毕竟那地方那么恐怖，感觉那些石雕头颅一定是有蹊跷的，就是不知道他们能不能发现。有没有可能这其实是一种非常奇怪的机关？他们一边走楼梯一边旋转，所以才感觉不到问题所在。直播间的观众都快编出一本电视剧的剧本了。张觉也在这个时候突然停下了脚步，并且阻止众人继续前行。哗啦啦啦，他们竟然听到了一股奇异的水流声。你们在这里等我，我去前面探路。手电3短1长是禁止前行，2短1长是可以前进。张觉叮嘱完之后，就毅然决然地选择了探路。许半夏倒是想要跟上去，可是结果却被吴少凡抓住了手腕。他想要去送死你也跟着吗？吴少凡刚刚还细声细气的，结果张觉一走就开始恶语相向。前路未知的情况下，你还是在这里等着吧。他就算死了，估计也能有个动静。吴少凡现在是恨不得张觉直接死在下面，真是狗嘴里吐不出象牙。许半夏恶声恶气地瞪了一眼吴少凡，后者看他这副模样也是怒不可遏，只想着有朝一日出去之后，就算是用强的也得把他给摁在床上，好好的享受一番。至于那个张觉，正好借着在墓穴里的机关想办法弄死他。吴少凡从小到大都没有受过任何的挫折，可是就在今天，他
他算是把这辈子的挫折都遇到了。天啊，兄弟们，我怎么感觉那家伙的目光那么可怕呀？吴少凡此时此刻早就已经破罐子破摔了，反正他的印象已经烂到底了，倒不如放飞自我。这也让直播间的观众更直面的看到他脸上的表情。我上次看到这么恐怖的表情，还是在电视剧里面大反派要杀主角的时候流露出来的变态神情。只希望这个富二代千万不要再作妖了，墓穴里那么危险，一不小心可能会死的。咱就是说，有没有可能这个富二代就是希望张觉小哥哥离奇去世呢？卧槽，楼上绝对是真相地，如果张觉死了的话，那个富二代岂不是能坐享美人归了？快都别吵了，张觉小哥哥已经发信号了，是之前说好的让他们继续前行的信号，看来前面是安全的。众人在松了一口气之后，立即整顿出发。随着水流的声音越来越大，观众才看到他们面对的竟然是一条很宽的地下河流。之前学物理的时候就知道有地下河的存在，可是现在出现在眼前时，还是让人感到无比的震撼。这种来自大自然的鬼斧神工，永远都会比人文建筑来的更加刺激，更加壮观。诸位，接下来咱们应该怎么办？继续前行吗？胖子实在是不想在这种鬼地方待着，他感觉自己的生命随时随地都可能会受到致命的威胁。现在所谓的钱财都不足以打动胖子，顺着地下河走或许会有出路。张觉在进入到状态之后，脸上的表情就很固定，是一种让人不由自主相信他的镇定。正常情况下，大规模的墓穴主人为了防止修建墓穴的工匠在日后回来盗墓，他们会选择让工匠陪葬的方式来以防万一。于是这些工匠们为了活命，就会在暗中留下求生之路。这种求生之路多数都会留在主墓室，又或者是奇奇怪怪的地方。就比如说现在他们所在的地下河流，就在张觉打算带着他们继续行动的时候，江河却突然开口：我建议咱们在这里稍微休息一下，吃点东西恢复体力再继续走吧。你们年轻人经常锻炼倒是有体能，可是像我这种老年人实在是撑不住。江河满脸惭愧地摇了摇头，他现在满头大汗，气喘如牛，而且走路都需要许半夏搀扶才行。张觉深深地看了一眼自己的女朋友，此刻的许半夏也是小脸煞白，明显是累得不轻，最终只能是蛮不情愿的点头。地下河多数的上游，多数都是由外界进入到山涧之内的，很明显他们遇到的这一条也是同样的构造，所以有上游路径树林的时候，会有一些树枝被带到地下河内，同时日积月累之下，有一批树枝就落到了岸边。张觉正好把这些树枝收集起来，确认干燥情况之后，用打火机点燃。看到火堆，众人的表情稍微好了一些。白月和许半夏作为队伍里难得的姑娘，主动担任旗主关头的责任，这一幕倒也算得上是赏心悦目，毕竟是两大美女，就算是再怎么灰头土脸，底子也在哪里呢？江教授，你快过来看这里！突然一道声音响起，江河在听到那声音之后，立即站起身，转头来到了那位同学的身边。在看到那位同学手指的地方时，顿时惊讶无比，这是壁画。只见他们所在的这片区域，竟然用极其艳丽的颜色在墙壁上刻画了一幅栩栩如生的画卷。当镜头转过去的时候，直播间都惊了，这么长时间这些画竟然没有褪色，墓穴的主人也太牛了吧！有没有大佬能够解释一下这画是什么意思？难道只有我好奇这些画里面的那些瓶瓶罐罐究竟是什么吗？只见这幅画长达10米，高达5米，它似乎对应着就是他们现在身后所在的地下河。一群人源源不断的从一个地方搬着瓶瓶罐罐扔到了湖的底下，仅此而已。该不会是他们建造宫殿时候产生的废品，所以都扔到了地下湖里？白月有些好奇的疑问，全然没有注意到张觉骤然警惕的目光。那些瓶瓶罐罐上面全部都雕刻着一颗眼睛，那眼睛充满了怨毒之色，而且方向全部都聚集在他们身后的地下河处。怎么又出现这种眼睛了？上一次出现这种眼睛的时候，是咱们找到了下来的路，难不成这也代表了可以离开的机关吗？胖子激动不已地说着，他还以为自己终于可以离开这种鬼地方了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身后突然传来了惨叫的声音，密密麻麻的虫子就从地下河爬了出来。摄像头转过去的时候，直播间的观众只能看到这些虫子已经扑到了一个人的身上，并且将其撕碎，几乎是眨眼间，那个人就变成了枯骨一堆。我操，这不是传说中的尸鳖吗？我只想问问张觉大佬，这种东西用科学怎么解释？天哪，他们怎么还不赶紧跑啊？往哪里跑啊？镜头前面都已经布满了尸鳖，说不定周围也全部都是，只不过没有拍摄进来而已。的确，此时此刻，他们周围已经被尸鳖团团围住，完全没有路线可以离开啊！你不要过来啊！吴少凡眼尖的看到一个尸鳖已经冲到了自己的身旁，下意识的拽过身边的同学，紧接着竟然将他推了出去。那个同学跌跌撞撞的直接掉入了河中，那里才是尸鳖最多的地方。尖叫声、惨叫声此起彼伏，其中还夹杂着求救的声音。燃烧起来的火堆已经被尸鳖扑灭，大家只能步步紧退，最终身后靠到了墙壁上。而此时此刻的张觉已经冲了上去，直接跳入水中，把那个人拽了出来，并且甩到了安全区域。可是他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处于尸鳖最中心处，张觉几乎是想也不想，直接催发自己身上的纹身。在他将自己上半身的衣服撕掉之时，麒麟踏鬼的纹身出现在他的身体之上。张觉的体质率因为有控制的缘故是很低的，撕掉衣服之后，再加上麒麟踏鬼的纹身一出现，配上精壮的肌肉，是极其具备视觉冲击力的。许半夏在那一刻猛然睁大了自己的双眼，并且捂住嘴巴，防止尖叫出声音。可是那双眼睛却直勾勾地盯着张觉身上的纹身。明明之前也看过张觉裸露的上半身，可为什么并没有发现有纹身的存在呢？一丝若有似无的药香突然弥漫开来，那些凶神恶煞的尸鳖竟然如同退潮一般，迅速的退散。张觉不乏沉稳表情，阴沉一步一步趟着水走到了岸上，而随着他的到来，岸上的那些尸鳖也迅速的离开。吴少凡在这一刻也暗骂了一声不好，
他刚刚的行为已经被直播间的观众捕捉到，如果这个时候再不说点什么的话，很有可能会被骂死。那些倒其实是无所谓的，最关键是他不想让张觉一个人出尽风头。你既然有这种本事，为什么不早一点使用出来？你知不知道因为你的懈怠导致有人死了？吴少凡扭曲的声音瞬间打破了寂静，众人下意识的转头看他，却发现他满脸怨毒的盯着张觉，顺着他手指的方向看去，还能够发现一个血淋淋的白骨。吴少凡的声音充满了悲痛之情，仿佛那个人死了让他多么难过一样。张觉皱了皱眉，正想开口解释，却有另外一道更为怨毒的声音响起：你有什么资格说他？很难想象这个时候站出来维护张觉的人竟然是一个男的。小李满脸怨毒的盯着吴少凡，刚刚张觉已经反应很快了，他又不知道这里有尸鳖。众人看向小李的时候，这才惊讶的发现他浑身都湿漉漉的，甚至发丝还在往下滴水。他就算是有这种能力，在使用的过程当中，难道不需要时间吗？而且他是救了咱们大家，你有什么资格说的？说到这里，小李立即抬手指向摄像头，刚刚直播间的观众应该看得非常清楚，如果不是刚刚你推了我一把的话，我根本不会掉到地下河里面。相反是你口中埋怨的张觉跳下了河水里面救的我。刚刚情况实在是太混乱了，在现场的众人并没有发现小李的状况，只是突然发现张觉跳了出去，紧接着这些尸鳖就逃走了。原来刚刚张觉并不是为了激活什么，而是为了救小李，这才跳入到水中的。在所有人的视线下，吴少凡的表情越发的狰狞，张觉却是表情淡然的看着吴少凡。而小李在鬼门关走一遭之后，早就已经看清楚现实了，能不能活着出去还说不准呢。所以现在他要随心所欲，而所谓的随心所欲，在小李的眼里，就是现在立马狠狠的揍吴少凡一顿。小李直接就冲了过去，在众目睽睽之下狠狠的揍到了吴少凡的鼻梁上，这一下可谓是带着怨恨出手。吴少凡的鼻子顿时咔嚓响了一声，紧接着就流出鲜血来。啊！我要杀了你！吴少凡顿时就红眼了，直接翻身压着小李抬手要揍。而这个时候，其他同学已七手八脚的将吴少凡拉开，根本没有给他动手的机会，真是笑死了！好不容易有了整他的机会，当然要报复。张觉看到这一幕之后，并没有多说什么，他只是来到许半夏的身边，神情有些担心的询问：刚刚吓坏了吧？现在感觉如何？他有些担心自己小女友现在的精神状况。许半夏说了一句让人大跌眼镜的话，只见双眼放光的抓住了张觉的手，紧接着红唇微起：我现在感觉还行，唯独有一点，你身上的纹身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那是麒麟踏鬼吗？为什么平时你的纹身我看不到？许半夏已经开始在内心深处不断的尖叫，这种麒麟纹身简直太帅了，而且她男朋友的身材也太好了吧，一些运动员的身材都要好很多呢。张觉看到双眼放光的女友，只觉得一阵无语，放到别的小姑娘可能已经被吓得尖叫着扑到男朋友怀里了，可是他女朋友的关注点却有些奇怪。白月凑了上来，笑盈盈的开口说道：之前曾拜读过一本小说，里面的主角就是拥有麒麟纹身的人，那个人非常强大，而且非常神秘，也是可以驱散这些尸别的，特别是他的血液涌出很大。白月的声音瞬间敲响了张觉心中的警铃，这些人是不是敏感过度？怎么看一本小说能记这么长时间呢？你们两个看的小说应该是同一本吧？而且那位拥有着麒麟纹身的男主角是不是还姓张啊？说到这里，张觉的话语顿了顿，紧接着抬手敲了自己女朋友的额头一下，紧接着转头跟白月以及观众朋友解释：都已经跟大家说过了吗？希望你们能够相信科学，这是一个科学的世界，小说里面杜撰的人物是绝对不可能出现的。张觉曾经也看过那本小说，当看到那个人的描述时，恨不得把小说作者给手撕了。这叫什么事啊？自己本以为隐藏得很好，转身就给我揭秘是吧？千万别让他遇到那本小说作者，否则的话，呵呵，生死未定啊！你的麒麟纹身为什么会突然出现？而且在他出现的那一刻，识别就退去了。许半夏表情好奇的询问：其实这纹身是苗族的一个阿爹给我纹的，小时候我体弱多病，常年在医院里住着，父亲想了很多办法，最后听人说可以去苗族试一试，那是一个偏方，说是用鸽子血融合了一些草药，再用纹身的方式将这些东西纹到皮肤上，就可以抵御病魔。说到这里，张觉眼中流露出回忆的神色，绞尽脑汁的继续编造下去。所以我父亲就亲自带着我去寻找了那位有这个能力的阿爹，果不其然，纹身之后我就好了很多。说到这里，眼中还流露出了迷茫的神色，挠了挠头，这些尸别为什么会离开我也不太清楚，很有可能是因为我身上的纹身有药物残留，他们讨厌这个味道，所以才离开的吧。张觉装作纯良的姿态进行一系列的解释，偏偏他的话语用科学来讲，可谓是天衣无缝，根本挑不出来任何毛病。原来是这样呀！许半夏有些失落的垂下头去，觉得有些可惜。原本还以为自己即将面对一个诡谲莫测的场景，却万万没有想到，其实这一切都是可以用科学解释的。